怎么样了？现在可是，现在是晚上睡觉不咳了啊，然后现在咳嗽次数也比较少，就是痰多，就是感觉明显，效果还挺明显的。他现在情况好了很多，基本上不流鼻涕了，也不怎么咳嗽。也就是他以前给看他以前在弄什么，就没吃那些川贝嘛，这是以前经常找的那个看的了，就是基本都是。然后这2天晚上睡觉好像没有磨牙了，出汗减少了，出汗减少了。回头就问那个痰主要是哪里了？他自己说他痰在肚子里面。再给你看2分钟跟3天的 TF 好吧，先把痰化掉。他是个桂枝汤的思路，这种时候咳了比较久了，不能一味的吃个化痰的药了。他是因为脾虚生痰，然后又出虚汗，表邪不解，脾胃功能又不好，所以导致痰反反复复化不掉，喉咙里面卡了一口痰。后续的治疗一定要以脾胃为主，健脾消食化痰，这样子才能起到一个断根的作用。